我在哪里？魏英不禁开始回想，他是怎么一步步走到这里的。他来瑞典明明是为了自由，为了追光，可现在他的自由呢？他的光又在何处？魏英敛了敛情绪，收好手机，站起身，端着咖啡杯朝蓝湛的办公室方向走去。路过秘书室时，车颂直盯着魏英，魏英不得不又夸张地抛给他一个神气十足的眼神，然后踩着愉悦的步伐走进蓝湛的办公室。魏英突然很希望车颂能够早点主动离开司京，这样一来，他是不是就不需要再当蓝湛的假男友了？办公室里，敏真已经离开，但空气中隐隐还有女人柑橘条的香水味，让人无法忽略。蓝湛迎过来，温声问魏英，你去哪儿了？随便逛逛，你的公司活动空间挺大，氛围也很好。魏英不去看蓝湛的眼神，绕过他，在自己的座位上坐下。他动了动鼠标，唤醒电脑。蓝湛问道，去过实验室吗？如果没有，我陪你去参观。魏英摇头，他的视线落在电脑屏幕上，不了，那么重要的地方，我还是别去了，反正去了也看不懂。屏幕的光映照着魏英平静的脸，蓝湛看着他，感觉他有些不对劲，但又说不出哪里不对劲。既然魏英这样说，蓝湛也不好勉强。好，你忙吧。蓝湛转身，走向自己的办公桌。刚才找你的那位女生，长得挺漂亮啊，难得一见的美人。魏英故意用轻浮的语气提起敏真，并将视线从电脑屏幕上移向蓝湛，歪着头紧盯着他，观察他的反应。蓝湛也看向魏英，凝眸试图从他脸上寻找他为什么要说这句话的答案。两人目光相接，谁也不愿挪开，较劲一般的焦灼。不过八秒的时间，魏英先败下阵来，看向电脑屏幕，用只有他自己能听到内容的声音嘀咕道，凶什么凶，提都不让提，就那么宝贝。蓝湛问，你说什么？魏英回道，我说车颂若是一直不离开这里呢，你打算怎么办？魏英虽然没有直接说出来，但蓝湛听得出他话外的意思是他不可能一直和蓝湛假扮情侣。从昨天到早上，魏英都好好的，为什么会突然问这样的问题？蓝湛疑惑地问，发生什么事了？没有，我只是想知道大概期限。虽然早知道蓝湛有白月光，但今天亲眼目睹蓝湛和白月光在一起，那画面太美好，太有冲击力。魏英心脏还是被狠狠地揉捏了，很酸很疼，一次两次他能承受，但他不知道自己可以坚持多久。他能咬着牙独自去走一段很长很黑的路，但也会因为一个眼神一句话，在不经意间泪流满面，想要把自己藏起来。他愿意帮助蓝湛，但他也有自己的骄傲，所以他希望蓝湛给他一个期限。蓝湛无法给出确切的期限，只能说我会尽快解决的。他当然希望魏英留在他身边的期限是永远，但他觉得这不会是魏英想要的答案。魏英没再说话，拿起压杆笔继续画图。两人静静地各做各事，各怀心事。亚兰总部有自己的员工食堂，不大，但明亮整洁，装修得很有格调，提供的是自助餐。恰逢夏季员工休假高峰期，在食堂吃午餐的人并不多。魏英跟着蓝湛进去后，一眼就看到敏真、车颂和鲍姨三个人坐在同一张桌子旁用餐。魏英故意慢吞吞地选菜打菜，他倒想看看蓝湛是选择和他单独坐一个地方，还是会和敏真坐在一起。蓝湛端着盘子走在魏英身边，见他对菜品似乎都不感兴趣，问道，没有喜欢的菜吗？我们可以出去吃啊。不是，就是因为菜太多了，我犯了选择困难症。魏英开玩笑地说，菜品的确不少，冷菜热菜各有十几个品种，五颜六色的，每一样都很精致。蓝湛拿起夹子往魏英盘里添了几块樱桃肉、烤排骨，
这些味道都不错，你试试。好，谢谢。魏婴很客气，我自己来就行。车送像是专门等着蓝湛和魏婴，一看到他们打好菜，就挥手招呼他们过去一起坐。食堂里还有其他职员在，蓝湛和魏婴也不好让车送一个女孩太难堪，相互看了一眼后，便朝车送他们走了过去。一张桌子六个座位，一边是敏珍，一边依次是鲍毅和车送。蓝湛自然不会选择和车送坐在一起，而是坐到敏珍旁边。他和敏珍是大学同学，也是实验室的战友，仅此而已，内心坦荡，所以也不会忌讳。刚才魏婴直夸敏珍长得漂亮，他不会让魏婴挨着敏珍坐的。蓝湛坐下后，要魏婴也入座。魏婴僵了两秒，还是在蓝湛身边坐下了。他看到车颂一脸诡异地朝自己笑了笑。蓝湛为魏婴和敏珍相互做了介绍，敏珍的确如车颂所说，高冷寡言，和蓝湛一样，甚至有过之而无不及。他只礼貌地和魏婴点点头，就又低头专心吃东西。魏婴难得的沉默，认真对付着盘子里的饭菜。蓝湛见他吃的习惯，心里很是欣慰。一桌子的人都很安静，期间鲍毅接了个电话，他用英文与对方交谈。魏婴沉浸在自己的思绪里，没有心去听，不知道他在说什么。鲍毅挂断电话后，向蓝湛汇报，蓝总，船商说帆船出厂时只是裸船，等取船后我再请人把空调、雨棚等一并配齐了。好。蓝湛不动声色地瞥了魏婴一眼，见魏婴始终低着头，一点儿也不感兴趣的样子，微微有些失落。倒是车送一下咋呼起来，他用英文问道，湛，你要买船吗？魏婴终于抬起头，略显惊讶地看向蓝湛，